它在这个季节回来了。这是繁殖期，应该。知道这声音它们干啥吗？我觉得它占这片地儿。然后是准备开始繁殖。哦，有可能还没开始呢。哦，不能无人机，是吧？啊，走了。前上还有人。加拿大雁在新西兰的分布是，它是在南岛和北岛之间互相迁徙的。在夏天的时候，它会迁徙到南岛；冬天的时候，它会迁徙到北岛。现在呢，在北岛又开始见到加拿大雁了，也就是说夏天过去了。夏天过去，现在开始在秋天。它中间的这一片是一个保留地吧。我们在冬天会在这一片地里还看到红叶，其他的一些动物。实际上有些候鸟也没飞走，远处那个白色的这只鸟，它是夏天才在这边出现。所以现在还是夏天和冬天的交替时间吧，还有燕子在飞行但是已经有很多鸟开始往这儿迁徙。